中。你个小流量，你连这都不会？你确定不知道？不知道。那我给你点提示啊，烧饼之源是什么？是饭。是饭。我问你做饭要放什么？米。那淘米要用什么淘？那你用手淘。我再给你简单一点，假如你渴了，你要喝什么？你喝奶茶啊，你喝奶茶，那奶茶的成分是什么？茶。让你用咖啡，你切磋。哎呀，睡觉睡觉。哎呀。为啥没关完呀？点赞关注哦。